精英大学华语学会主办第6届精英杯亚洲中学华语辩论公开赛，马上要进行的是本赛会欧组第4场外围赛。我是这场比赛的大会主席张小兵，坐在我旁边的是正反方的计时员兼计分员陈嘉欣以及徐文杰，欢迎他们。接下来，先让我们来认识一下今天比赛的双方辩手。坐在我右边的是正方的代表队伍，恒春关丹雅鲁两家中学，一辩是李之龙同学，二辩是张景佑同学，三辩是陈德珍同学，四辩是陈俊同学。坐在我左手边的是反方的代表队伍，中国上海市东中学 B 队，一辩为纪月成同学，二辩为甘朗庆同学，三辩为陈文新同学，四辩为顾云豪同学。当然，除了比赛双方，马上要给大家介绍的就是今天决定胜负的灵魂人物，也就是本场比赛的大会评审。首先，我们有的是黄志忠评审，黄志忠评审为第6以及第7届国际大专辩论比最佳辩手，以及第1、第2、第3届海峡两岸大学生辩论赛最佳辩手。第二位评审为陈永开评审，陈永开评审为2010年全中辩冠军，此外也是2011年全中辩季军兼全场最佳，以及2013年蹲辩亚军。第3位评审为陈连文老师，陈连文老师为前理大辩手，第1届新辩亚军队伍，独立50大专辩论冠军队伍。好，本年度的金辩65的比赛采用奥瑞冈新制，所以下来请允许我花一点时间给大家解说一下比赛制度。比赛上半部采用台湾奥瑞冈自询式的赛制，即正方1辩申论，反方2辩自询，反方1辩申论，正方3辩自询，正方2辩申论，反方3辩自询，反方2辩申论，正方1辩自询，正方3辩申论，反方1辩自询，反方3辩申论，正方2辩自询。上半部自询答辩环节以后，双方教练各有2分钟面授机宜的时间，给予辩手最临场的指点，然后将马上进入下半部的自由辩论环节，最后便是反方4辩总结，再到正方4辩陈词，比赛就宣告结束。本次赛会的评决过程将采用2010年全辩的公开评审机制，相关的细则待会在评决以前再给大家好好的介绍。在此特别提醒双方辩手，待会在限定发言时间之前30秒时，大会将以1声铃响提示。当发言时间完毕，将以2声铃响提示。时间结束后，辩手需马上停止发言。好，话不多说，马上开始今天的比赛。比赛的题目为“物化的社会是可悲的”。我重复，比赛的题目为“物化的社会是可悲的”。比赛正式开始。首先，有请正方1辩移步到讲台，您的申论时间为10分钟，计时将会于您开口发言后开始计算。有请。30年前，没有人认为囚犯只需付费就可以升级住进好的牢房，我们不想当兵就可以花钱请外国佣兵去打仗，复活的猎人只需付费就可以射杀濒临绝种的非洲黑犀牛。然而如今，在这物化的社会当中，这一切都已成真。谢谢主席，大家好，今天我方的立场为物化的社会是可悲的。开宗明义，物化的社会是指当人的属性即人的思想、感情、行为、责任，以及人的性命已经可以被金钱衡量和替代的社会现象。接着要判断可悲，就必须为可悲设下判断的标准，而在这辩题当中，就是指当人的思维以及价值取得负面的发展、腐化或者贬低，因为人类和物有这等级上的差别，人创造物、控制物、利用物，并拥有思维以及判断的能力。因此，人的等级被贬成和物一样的时候，这就是可悲的体现。首先，我方想理清一个概念，那就是今天我们要探讨的不是这个社会是否会带来很多好处，因为这些和可悲完全没有冲突，可同时存在。比如说，天灾人命伤亡严重，人类失去性命是可悲的。
可是天灾也同时让多国携手赈灾，促进国际感情，这是个好处。因此，对方并不能因为天灾有好处而否决了天灾是可悲的这个事实。我方将以下两大论点来论证我方立场。第一，物化的社会使人持有的价值观腐化。人类的价值观是指引人类的思想、感情、行为和责任的准则。而所谓的价值观腐化，就是以不适当的衡量模式来看待，并贬低人类所持有的价值观。比如说，母亲生孩子是母爱的终极体现，是母亲的基本的责任。但在这物化趋势越来越严重的社会当中，出现了代理孕母的市场。当然，我方要探讨的不是那一些因为健康有问题而无法生育的妇女，而是要看今天不堪忍受分娩痛楚的父母，就用了金钱代替了母爱的体现。人类对生育的价值观，从神圣的母爱体现，变成了区区的一门生意。本来无价的人类责任，却被金钱所代替了，这难道不是价值观腐化？这难道不可悲吗？不仅如此，在这物化的社会当中，有钱能使鬼推磨，人类对事物的价值观从忠、孝、仁、爱、礼、义、廉、耻，变成了美元、人民币和马币，这就是价值观的腐化呀。第二，在这物化的社会当中，我们身为人类的价值也被贬低了。社会哲学家马尔达努斯巴努说，在这物化的社会当中，人类将拥有以下6大特点：其一，成为他人的工具；其二，失去自主权；其三，被别人所拥有；其四，有互换性；其五，可以被施以暴力；其六，被否决主观感受。人类为什么被称为万物之灵？是因为我们不仅仅有高人一等的智慧，最重要的还是我们拥有自主权去决定自己的生活。看看刚才代理孕母的例子吧，代理孕母要不是被环境所逼，她难道会为了一个不是自己的孩子去忍受分娩的痛楚，成为他人生孩子的工具吗？而且这个代理孕母如果不是找另一个就行了，这就是互换性。代理孕母的感受，不足有体谅过吗？是的，可能医疗费用全包，可是孩子生了，钱给了，代理孕母的感受如何？不在合约内，一律不谈。这岂不是贬低代理孕母身为另一个人的价值吗？最后，摘录世界人权宣言第1章，人的生而自由，在尊严和权利上一律平等。我们富有理性和良心，并应以兄弟关系的精神相对待。试问，在这物化的社会，我们还会有这些吗？谢谢。谢谢正方一辩，请第6部，请反方2辩上台质询，时间为2分钟。好，对方辩友你好。这样你好。对方辩友，您方对物化的定义是不是一个思想感情可以用金钱衡量代替的社会？对。对。好，对方辩友，您对可悲的定义是不是人的等级降低到和物一样的？他思维以及价值取得负面的发展，或者贬低。我是不是可以理解为人就相当于一个工具，把人当做工具，所以这很可悲？我们这样看他有没有符合这2个可悲的条件？第一个就是他的我们对他的思维还有价值的那种有没有腐化，有没有贬低？对方辩友怎么判断？这样我们就要看到，其实以前是我们没有的那种母爱的体现已经可以被金钱所代替了。我们对那个母爱的体现的价值已经贬低了。然后成为价值的话，那个代理孕母它本身自己的价值已经被贬低了，这就是这样贬低的体现。对。对方辩友，母爱的价值被降低了。他的母爱体现，我们看待所以母爱，觉得母爱的体现是不是母亲生一个孩子，这就是母爱的体现？他很伟大，他很伟大，我们也要生，也要育。所以对方辩友，你觉得那些领养孩子的父母，他也有，但是如果他为了不要承受这个痛，然后他去找别人生的话，这样子他的那个母爱的体现，是不是觉得母爱一定要通过自己生育来体现？它是其中一个，生跟育都要兼顾。既然是其中一个，对方辩友，难道你觉得因为其中一个没有达成，就可以说母爱已经可以被质问？但我们就是对方辩友已经站在一个物化的那种降低那种思维来看待啊，我们对母爱的那种价值观是很崇高、很神圣的那种母爱。对，是对方辩友，我们讨论的是，是不是只要不符合我生出来这个孩子，就是不代表长母爱？生孩子也很重要。好，谢谢反方2辩。现在有请反方1辩申论，时间为4分钟，
计时将于您开口发言后开始计算。有请。谢谢主席，大家好。今天我们辩论物化的社会是不是可悲的？这个题目中有两个关键概念，一个是物化的社会，一个是可悲。一个一个来看。我们先来看物化的社会，要理解什么是物化的社会，我们先要弄清楚什么是社会的物化。社会的物化是一个过程，这个过程伴随商品经济和市场经济的发展而发展。在自然经济时代，商品生产和商品交易的规模非常有限，因此那些与商品生产、商品交易有关的法律制度、社会价值观远未形成。而随着商品经济的发展和市场经济的到来，商品生产成为社会生产最主要的内容。国内市场甚至世界市场的形成，使商品交易被扩展到前所未有的程度。生产方式的转变带来了社会主流价值观、法律制度的调整。例如，在以前自然经济时代，人与人的关系更多以血缘和情感为纽带，而在今天则更多表现为共同的利益。相比从前，我们可能更加注重效率，更具有契约精神，更注重保护私人财产。总结一下，社会的物化其实是我们的社会价值观和法律制度为适应商品经济所做出的调整，而一个物化的社会其实就是把与商品经济、市场经济相适应的，注重功利、注重效率、注重契约、注重金钱和物质的价值观作为主流价值观的社会。了解了什么是物化的社会，我们再来看看什么是可悲。我方认为，在本辩题的语境下，有两种情况是可悲的。第一是不懂得历史发展规律，逆历史潮流而动者，是可悲的。第二是逆人性的诉求，违背公众的普遍意愿，这同样是可悲的。而我方认为，物化的社会既是社会发展的必经阶段，符合历史发展潮流，同时也满足了公众的理性诉求，因此是可悲的。首先，物化的社会是社会发展的必经阶段，正如我前面所说的那样，物化是伴随着商品经济和市场经济的到来同步发展的。我们不可能要求开启的倒车回到那个封闭保守的自然经济时代，当然也是不可能要求我们社会主流价值观和法律体系停留在那个时代，沉湎于旧时代的伦理潮流才是可悲的。生产发展时代的进步，最终选择了商品经济，因此符合时代发展方向的物化社会并不可悲。其次，任何一种社会价值观都有利有弊，关键在于人民的选择。我们可以相信，当今社会的人们在品尝了物化带来的物质的丰富、交通出行的便捷、发达的公共服务之后，绝不会同意再回到那个物质贫乏、物欲也贫乏的非物化时代。这也就意味着，我们之所以愿意承受物化的话，是因为我们不能放弃物化的好。更何况，一个比传统社会更注重效率、公正、平等、信用等价值的物化社会，符合我们当代人的认知与理性，因此并不可悲。总结我方观点，物化的社会是伴随着商品经济的发展逐渐形成的社会，其主流价值观较为务实、功利，这样的价值观符合商业社会的逻辑，能在最大程度上推动经济的发展，也有利于为社会公众创造丰富的物质资料。因此，我方认为物化的社会不是可悲的。谢谢大家。谢谢反方辩陈明留步，请正方三辩上来咨询，时间为2分钟，有请。谢谢主席，大家好，对面你好。对面你的标准是告诉我们，这个物化社会是我们必经的一个时代，所以这个就是一个不可悲的理解。它是我们是一个必经时代，所以不可悲的。对啊，所以对方面有你们中国的时候，之前有个抗战时代吧？为什么之前那个可以被称之为一个世界第2大战时代，为什么中国人民不反抗它呢？如果它只是一个时代的变迁，因为它是一个时代的变迁，而它给我们带来的弊端远远高于它的它的弊端比较大，所以我要反对。对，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时代的变迁不能论这一样东西到底是可悲还是不可悲，对方面有的标准不成立。接下来对方面有，你不是告诉我们这是一个人类的选择，所以其实是我们
这个物化提供了我们在资本主义世界生存下去的需求呢？是人民是时代进步选择了什么？选择了什么？就是为了要进步而选择这个，就是他的需求，对吧？是一个需求，对吧？请问战争可悲吗？战争可悲吗？对吧？人命伤亡可悲吗？也是可悲，对吧？我不能完全说它是可悲的。难道人命伤亡都不是一个可悲的体现吗？看来对方面有是一个冷血的动物啊！所以我们可以告诉大家，其实那个人命伤亡是一个很可悲的体现。接下来对方。你在战争杀人是一个你生存下去的需求，对吧？就是你死我活的情况，在战争的时候，是因为那个是在战争时代，是不是一个需求？为了需求下去，我必须要杀人。我们能够论证这个举动是不可悲的吗？就因为它是一个需求，是因为我们不得不，它是一个被迫的。所以对方是站在一个被迫的角度跟我们说，它是一个不可悲。我刚刚告诉大家的例子，对方请让我解释。我刚刚告诉大家的意思就是，战争杀人是一个被迫，但是不能证站着杀人不可悲。谢谢。谢谢正方3辩，接下来有请正方2辩驳论，时间为3分钟，计时将会于您开口发言后开始计算。有请。谢谢主席，大家好。要论证物化的社会是不是可悲，要论证3样东西。第一，可悲的条件是什么？第二，物化的社会带来的效果又是什么？第三，物化的社会带来的效果到底符不符合可悲的条件？今天我想告诉大家，可悲的条件就在于人类的思想跟感情的负面的发展、退化、贬低和腐化。当我方论证了物化的社会会带来这个效果的时候，并且符合了可悲的条件，可悲的体现就在这里。对方要论证不可悲，不是要拿出物化的社会所会带来的这些好处，或者是需求来论证，是要针对我方这2个可悲之处来反驳，告诉我们我方所提出可悲之处其实并不可悲。不用紧，让我们来看一下对方辩论其实它的标准在哪里。首先，他告诉我们，物化的社会是一个时代的变迁，是时代的必经之路。可是，战乱时期也是那一个时代从和平变迁成战乱时代，是一个人民当时的时代的必经之路。可是，就因为必经之路，打仗是一个必经之路，而论证打仗不可悲吗？不能。所以，当我们看到了时代的变迁其实不是影响这可悲或者不可悲的主要关键的时候，对方并有的衡量标准，以这个时代的变迁来衡量，其实是不可行的。接下来，对方又告诉我们，因为人民选择它，人民选择它的理由在于它可以得到物质上的这些好处。可是，针对这个物质上的好处跟经济上的好处，我方有3个反应。第一，它是一个好处，可是不能因为好处而论证不可悲，也不能因为好处而否决掉它可悲之处。举个例子，战争就好像我方1辩的例子，天灾是人命伤亡是可悲的，可是天灾使多国携手赈灾，促进国际感情，这是一个好处，不能因为有这个好处而论证人命伤亡是不可悲的现象。第二个反应，他告诉我们了，有得到这个经济上这个互惠互利，我方就告诉大家，人不应该用这个经济上的利处来衡量，因为人创造物、摧毁物、利用物、控制物，人的等级绝对是高于物的。可是，在物化的社会当中，人类的思想跟感情竟然贬低成跟物一样，为什么？因为万物之灵的人类竟然可以用金钱跟和物一样，用相同的衡量模式来衡量的时候，人类的思维跟价值贬低成物一样，那个就是可悲的体现。接下来对方没有告诉我们的，物化的社会是我们被迫要接受，要迎合这个社会，所以我们被迫改变的。所以是被迫一样东西，被迫你要改变，是不是一样东西本身就是可悲呢？一个时代逼迫你去做一个本质上可悲的事情，让你觉得他自己是不可悲的，不可悲的时候，是不是一个可悲的体现呢？那个东西逼到你做一个本来可悲的东西，让你觉得你自己做那个东西都不可悲，是不是一个本来那个东西本质上就不可悲呢？谢谢。谢谢正方2辩，请您留步，请反方3辩展开质询，时间为2分钟。好，对方辩友你好，我刚刚在您的1辩中陈词中提到一个美国学家提到6大定理是吗？是。请您阐述一下6大定理好吗？
它是有破坏性，有失去自主权，成为他人的工具，有破坏性可以被施以方式。所以说，您认为评判一个一个社会是不是物质，是不是可悲的，就用从这6大定理？不是，这是这个是马尔达鲁斯巴姆给的物化的定义。我们要评判是价值跟思维上的所以说负面发展。您举出这6大定理的目的是什么呢？告诉我们物化的这个的特点，6大特点是姆斯巴姆。好，这方面我知道。那您能不能给我举个例子？现在哪一个时代符合这6大定理呢？不是哪一个时代，每一个时代都有，每一个时代的物化的那个效果都一样。所以说我们觉得我们现在社会符合这6大定理吗？这我方不清楚，也不需要论证。我只需要论证，我们物化的社会，不管是现在还是以前还是以后，它得到的是价值和思维的负面发展。交通队友，我就是想说，你这6大定理，你从这6大定理就推导出一个社会是不是可悲？是，这是我方向你论证物化的定义，并非。但是对方队友，你却不知道，符合这6大定理就是一个物化的社会是吗？是，这是符合这6大定义是物化的社会。可是要看到可不可悲，不是看这6大定义，是看思维跟价值负面的发展。对方队友，你通过这6大定理来判断一个社会，这是好，等我再换一个问题好吗？你认为世界大战是一个必然趋势是吗？一个人从和平到一个战争是个必然趋势？是一个时代的变迁，就好像对方为什么物化？因为从和平走到去战争，对方没有是逼迫。这按照对方没有逻辑是社会逼迫你去迎合那个战争的时代，就好像社会逼迫你去迎合一个物化的时代，这是一样的道理。为什么会？这是一个为什么会人们总是希望和平的是吗？是的，人们也希望没有。我方议员陈词中提到，物化社会是符合人类需求。谢谢。好，谢谢反方3辩。接下来有请反方2辩驳论，时间为3分钟，计时将会于您开口发言后开始计算。谢谢主席，大家好。对方刚刚说到一个，我们先澄清一点，物化的社会是人类被逼迫从而进入的吗？我觉得不是。对方没有刚刚举了一个战争的例子，不错，战争是逼迫，人们需求和平，人们需要和平。可当他们不得不用战争的方式来寻求和平的时候，我们说这个时候人民受到了逼迫，人们需要用战争的方式，用血来换取他们想要的和平。但是物化社会符合人类的价值观。符合人类人性的诉求，人们愿意去创造更多的物质，让自己享受更好的生活。对方有这有错吗？所以很明显，物化社会是人类自己想要的，而并不是逼迫进入的，所以并不可悲。刚对方辩友又说了，天灾是可悲的，但是我们不能说它我们不能因为得到经济救助说它不可悲。我不知道天灾为什么是可悲的，一个天灾有那么多不确定的因素，你怎么知道什么时候一个地方会发洪水？你怎么知道什么时候一个地方会发台风呢？对方辩友，你难道这样也能说天灾是可悲的吗？我们说物化的社会，对方辩友刚刚说物化的社会把人完全变成了工具，人的阶级和工具是完全一样的。那好，对方辩友，请问现在在一个公司里面，一个员工和一个老板他们签订了契约，你会和工具签订契约吗？很明显，人与人之间并不是像对方辩友说的那样极端，把人完全当作工具，而是只是一部分强调了人们所需要的工具性。对方辩友强调工具性，的确有它的坏处，有可能我们会忽略一点人性真正的诉求，但是对方辩友强调人一部分的工具性可以带来什么？经济发展，对不对？对方面，我们现在享受的物质生活，都是我们现在享受的高科技、公共交通的便捷，都是物化社会带来的。对方辩友，不要只看到一个社会的坏，我们说一个社会总是有它的弊端，总是有它的好处，可是对方辩友总是想要把焦点放在它的坏处上面。对方辩友，难道你不觉得这样价值观非常灰暗吗？我们之所以能包容物化这些坏处，是因为物化给我们带来非常多的好处。对方辩友，如果没有物化社会，如果没有飞机的发明，对方辩友我们又怎么能跑到马来西亚来打这场辩论赛呢？所以很明显，物化社会给我们带来很多的好，我们不能以偏概全，不能因为物化社会有坏，所以我们就说物化社会是可悲的。我们看待一个问题，更应该从两面性去考虑。
所以对方辩友，物化社会不是可悲的。谢谢。谢谢反方二辩，请留步，请正方一辩上台质询，时间为2分钟。谢谢主席，大家好，对方辩友你好。好，现在对方辩友，我想问一下，你们衡量可悲的标准是什么2点，第一点是逆历史潮流，第2点违背公共对方辩友的一边就告诉我们说，其实我们那个这边弊端多过好处，所以对方辩友来论证，就是因为来衡量可不可悲，就要看它好处比坏处多，还是好处比坏处多。对方辩友不能只看一个社会的坏处，对不对？对啊，所以对方辩友是以好处，所以对方辩友是一个以好处来衡量。那对方辩友告诉我们，其实如果没有飞机的话，我们可以飞不来马来西亚打印才对不对？是的。好，我就来谈一下，对方辩友觉得因为它好，是因为它有科技上的发展，对不对？这个给我们讲述。谢谢。那我这样请问对方辩友，当有人命伤亡，在飞机有空难的时候导致人命伤亡，这种是不是可悲的体现？对方辩友，这的确很可悲，但是现在对方辩友，就是我们这里有对方辩友，我们这里有资料，像我们空难过后，他们得到科技上的发展，如果对方辩友是要的话，我们可以给对方参考，对吧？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到，我们科技上的发展就是它的好处，但是有人命伤亡它是可悲的，所以对方辩友不能以好处来论证它不可悲，这是第一点。那我这样提问对方辩友一边就告诉我们说，其实我们要迎合这个社会的脚步，是不是？因为在不是迎合，是做出调整，对吧？做出调整，就是我们要跟上他脚步，是不是？我们调整来跟上他脚步，是不是？是的。那我现在请问对方辩友，我们他跟上他脚步的话，对我们来说，他是不是有一种需求呢？因为我要跟上他脚步，所以对我来说是一种需求。所以我的对方辩友就告诉我，所以我们就要告诉对方辩友，刚才我的2商辩已经向大家解释了，其实我们有需求去做这件事情，不代表我们做那些事情是不可悲的。那我现在请问对方辩友，当我们如果没有对方按照这种逻辑是告诉我，如果我们没有这个需求，我们做那样东西就是一个可悲的东西，是不是？好，谢谢正方一辩。接下来有请正方3辩驳论，时间为3分钟，计时将给您开口发言。谢谢主席，大家好。其实我方2辩已经很清楚的告诉大家，既然这个辩题应该用什么打法去打下去，可是对方辩友还是执迷不悟。没关系，我再用一个例子来让对方更加明白。既然要判断一个总统到底他是不是一个好的总统，就必须要跟这2个标准：第一个，他到底有没有把国家打理得好；第二个，他到底有没有好的情操。对方如果要论证那一位总统不是一个好总统的话，那就必须要做2层功夫。第一个，告诉大家那位总统并没有符合这2个标准；第二层功夫，就直接告诉大家这2个标准并不符合总统好不好的这个体现。很可惜，对方没有。没关系，我们退一步来我们来看一下反方同学到底先论证了什么东西。第一个标准。他们一边告诉大家，这样他们衡量出物化社会是不可悲的原因有一个，那就是这个物化社会是一个必经之路。可是我在盘问对方一辩的时候，他却告诉我们要判断一个时代到底是好还是不好，就要看它的弊端还是利端更多。所以对方没有出现了双重标准的情况。没关系，我们一个一个标准慢慢去看。第一个，必经之路。大家都知道，中国统一是必须秦国发动兵权去统一完整个国家，是秦国统一中国的一个必经之路。难道就因为这个是一个必经之路，对方要向大家论证那些死去的在发动战争的行动是不可悲的吗？所以对方没有第一个标准出现错误，第二个标准以好处多过坏处来论证一样东西是不是可悲。我们很清楚的告诉大家，空难跟战争的例子已经很贴切的告诉大家，不管一样东西是不是有带来好处，只要有牵涉到可悲的标准，那一个就是一个可悲的那一个行动就是一个可悲的体现。接下来我们来看对方没有提出的这2个论点。第一个，他告诉我们，人类就是为了达到互惠互利，所以物化的社会是不可悲的。这一层我们有2个反驳。第一个，互惠互利，对方难道能够贴切的知道那个利到底是几利了吗？今天我帮你做，我帮你接生，你给我钱，请问我接生花费的那份精力跟